哎呦我的妈！有人。这个吃独食的毛病又犯了，干你偷吃的样，好像还有一个鸡蛋，想办法把它支开。搞点小菜来呀！你自己搞啊！你去啊！你自己。这娘们儿可不像好人呢。有人。哎呦我的妈！
有人这是啊！哎呦我的妈！不想做饭的第二十天。今天给他一个台阶下。你别笑。没想到他这个贪吃的毛病总是改不了。有人他是完全看不出来我生气了。哎呦我的妈！